朋友们，线束到了啊！我们先打开线束看一看，它型号对不对？一个整拆器，电脑板，低压传感器，对，这个2个高压，是个低压。因为昨天我们就发现有几个坏了，所以备用。熄火马达，这线束上面的线号跟原装的是一模一样。朋友们，那么311-588这款机子换线的话，你们是从哪一步开始入手会快一些呢？希望评论区给我提出一个好的意见见解。那么老唐考虑来考虑去，想到一个好办法。老唐的第一步先从这一步开始。来，老唐的第一步是先吃饭，才有力气干活。